各位同学大家好，我是你们的王老师。今天呢，要跟着老师一起来学习交通工具。交通工具。好的，那同学们看一下图片里面老师放大的这些工具，你们有见过吗？有好多同学都见过。好的，今天我们就是要来学习这些工具中文都叫什么名字。好，首先来看第一个是什么？好，我们可以读拼音。对的，没错，自行车读的都很好。好，跟着老师读自行车，自行车，很棒啊！那再来看第二个。同学们家里面有这个工具吗？这个叫摩托车，跟着老师读摩托车，摩托车。念得非常好。那我们来看第三个是什么？大家都有见过啊。好的，这个呢叫汽车，跟着老师读汽车，汽车，很棒。下边来看一下第四个。这叫什么呢？念念拼音。对了，火车，跟着老师读火车，火车，很好。那我们呢学了4种车，我们来回顾一下吧。第一个是什么呢？对了，自行车。第二个呢？对的，摩托车。第三个呢？汽车。第四个呢？对了，这叫火车。好的，同学们都学了这4种车，现在我们再来看看，有没有坐过这个工具呢？那你们坐这个工具去哪儿呢？去好玩的地方。好的，那这个呢？中文叫飞机，跟着老师读飞机，飞机。念得很好。再来看一下最后一个。怎么读呢？对的，船，跟着老师读船，船，念得很好哦。那除了前面的4种车，老师再加了2个，还记得是什么吗？对，没错，飞机，还有现在的船。好的，那么下边呢，我们来选一下这些照片啊，这片照片的名字都叫什么？好的，那请同学来选一下吧。好的，要选5。我们看看5是什么呢？这个工具叫什么呀？对了，火车，很棒哦。再来选一个。要选3是吧？好，3是什么呢？对的，摩托车，你真的很棒。再来选一个。选1，好的。这叫什么呢？对，自行车。好的，那老师现在想选第4个，可不可以帮老师来念呢？这是什么？汽车。对了，你们都好棒。好的，下边你们要选2还是6呢？先选6。好的，看看6是什么？叫什么？对了，船。好，最后一个老师来点开。这叫什么呢？对，飞机。你们都好棒哦，给自己一个大赞。
好的，那下边老师来看看你们都认识这些汉字了吗？现在老师来指这边的工具，你们要说出它的名字，并且要对应上这些字哦。这是什么？摩托车。好，摩托车是在第几呢？第三啊，我们看看第三对不对？啊，对了，摩托车。好的，这个第二呢是什么？好，飞机。飞机在哪儿呢？好，第四是吧？我们来看看第四对不对？非常棒。好的，第三个叫什么？火车。火车是在第几呢？在第五是吗？我们来看看。哇，好棒哦。好的，第四个呢？这个叫什么？好，自行车是在哪儿呢？好的，第二，我们看看对不对？好棒啊！那下面才剩2个了，这个叫什么？对的，汽车。车在哪儿呢？第6是吗？我们看看第6对不对？哇，好棒哦！那下面最后只剩一个咯，叫什么？船。对啦。好，那么下边我们来再学习两个字。好的，怎么去？如果有人问你怎么去，你可以用这2个加上我们的交通工具来回答。好，第一个骑。骑的动作啊，是我们的双脚要打开，然后跨上去这个工具上，这个呢我们就叫做骑，这个动作我们就叫做骑。跟着老师读骑。很好。那这边呢有一位叔叔，他坐在沙发上坐在沙发上，包括我们现在坐在板凳上坐在椅子上，这种动作就叫做坐。跟着老师读坐。很好。那我们看看我们前面学的6种工具，哪些是可以骑，哪些是可以坐的。好，我们来先分一下骑。可以骑的有哪些交通工具呢？对啦，摩托车和自行车是要骑的。那你用自行车的时候呢，你就可以说骑自行车去。你用摩托车的话，可以说骑摩托车去。那下边剩下的4种都是坐的，对吧？坐什么呢？可以坐飞机，可以坐车，可以坐火车，可以坐船。对啦，好棒啊！那现在呢，我们来玩一个游戏，看看你们都会不会说了。要玩一个寻宝游戏哦，看看终点是在第7那如果到了终点，这个宝藏就是你的咯。那下面我们老师给了第1站到第2站需要用到的交通工具第2站到第3站需要用到的交通工具，但是你们要说出他们是要用什么工具，你们是要用什么工具，然后是怎么走的。好的，开始吧。第1站到第2站我们要怎么去呢？对了，坐汽车去。好，我们现在到第2站咯，请一位同学来说一下吧。第2站到第3站我们需要用什么去呢？对啦，骑自行车。好的，下边我再有请一位同学，你来说吧。第3站到第4站怎么去呢？很好，坐飞机去。好的，我们到第4站了。第4站到第5站要怎么去呢？对了，骑摩托车。好的，第5站到第6站我们要怎么去呢？坐火车。好棒啊！我们现在只剩最后一个就可以拿到宝藏了。
看看是要用什么去呢？坐船去。好的，恭喜同学们得到宝藏了。好，下边呢有一个作业需要你们做一下，记录这一个星期你们都用了哪些交通工具，去了哪些地方。比如说，我坐车去学校，我坐车去学校。如果你们不知道学校要怎么写，你们去的那个地方叫什么，或者你们不知道这个中文怎么写的话，可以用拼音还有画画的方式在这边填上。其他的部分呢，比如说骑自行车，对吧？骑摩托车，可以写这些来填到这个地方。好的，那我们今天的教学内容就到这边，同学们再见。